淡的留下，他还好吗？我多想爱他，能有恨能泪也凝固的一句话，也许可能蒸发谁的爱呀，比泪水坚强，今生不换就让我融化，一滴水烟花，生我翅膀，向着我爱的人吹花。不是一个很有名的歌手，我叫做杨倩石，可是我跟大家一样非常非常的爱台湾这块土地。我知道我们有很多困境，我们人生中，我们在这块土地上，或是我们在任何国际上面，我们有很多的困境，但是我要告诉各位，我是一个基督徒，我有信仰，我们有神，我相信我们的神必定可以带领台湾走出一条新的路。我非常非常的荣幸，我第一次在这么大的舞台上看到这么多同心合意为台湾祈祷的人民，我们一起在这边。今天是一个很温馨，也是一个很欢乐，也是一个很有力量的夜晚，对不对？我要谢谢今天看到这里的每一个人，因为你们每一个人在这块土地上，你们都是英雄。接下来这首歌就是能够代表我们的心声，我们扪心自问，每一个人心中都有一把尺，你心中你有一个英雄，你自己就可以成为那个英雄，只要你投出神圣的一票。所以接下来我要用这首歌献给每一位深爱这块土地的你们，这首歌来自 Mariah Carey 的 Hero。
the hole. You can find love if you're stuck within yourself. Every loss you bear will disappear. And a hero comes along with the strength to carry on.And you have to feel the sigh, and you know you can survive. When you feel like hope is gone, look inside you and be strong. And you finally see the truth that a hero lies in you. Thank you.